就是爸爸赢了一个奖项送给你。嗯、我看爸爸很快会把超级红星这奖项送给你。原、来要送给老婆了，那个要这样子，要回家。对。帅帅，大家好，我是六月，在我身边呢是十大最受欢迎男艺人的第一次得主。耶、yeah, ，我是陈峰彦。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谢俊峰。首先恭喜两位。谢谢、欸。第一次得奖，感觉怎么样 ？OK， 很惊讶，坐在那边，然后说陈的时候，你说哪片？我是脑袋是一片空白，然后他叫我封燕的时候，其实我也忘记我改名了、啊，所以我愣住一下，我坐在那边来两秒钟这样，好像在叫我哎、欸，然后就站起来，我就看着 Kiki， 我就看着台都这样，哇，他们的呀，然后我坐在一，当时我才发现了，哇，我真的得奖了，连你的朋友都会知道我名字，真的嘞，他们在叫我名字的时候，谢，我脑片真的是一空白，然后我就发现，哎，我已经上台了，哎。我已经对着观众了，哎，我要讲什么啊？然后就看那边，因为从那个台上的角度，你看，你可以看到一个很大的一个 clock， 它在倒数一分钟，就觉得那时候压力是蛮大的，所以我一直在想，哎，我要感谢谁？感谢我要感谢的人，可是我忘了感谢我最重要的一个人，我需要感谢的，就是我的粉丝团。这个奖是你们给我的，谢谢你们一直陪着我这样走，这是你们的努力。我们做到了，谢谢你们。我终于了解为什么小时候我们看电视机，那些艺人一直说、这个奖不是我的，是你们的。以前我还觉得是有点小废话了，我们小时候啦。但是现在，对不对？但是现在我终于了解为什么真的是他们的奖，因为没有他们的话，没有帮我们不眠不休，每天都在投票的话，我们就根本不能上台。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要跟你太太说？毕竟这十年，我相信她陪着你。是的。其实我真的要感谢我的太太。Behind every man there's a woman， 是真的，因为我觉得 我自己本身比较有时候不行猛啦，就是需要被骂一下，被推一下，我才会醒过来。所以我觉得 我太太真的是，她一直在讲我，所以我会慢慢的听她的话，所以我觉得也是要感谢她了。那个场面 ，Thank you。Oh my god！ 在我身边的就是十大最受欢迎男艺人的得主陈炯嘉，还有陈罗密欧。嗨，大家好，谢谢。你们两个需要就是同姓陈，然后还要异口同声的一起讲吗？对啊，大概一样高度，都是一样的，这跟戏也差不多一样。对。然后一样嘛，一个差不多第九座，一个第八座。对。心情怎么样？心情当然是非常愉快了。现在感觉啊，我觉得很饿，我真的很饿，真的饿。我今年反而是觉得。我跟以往好像有前两年一样，都是第一个被叫，所以那个感觉真的很轻松。对，可是我觉得今年炯嘉好像有一点会紧张，因为你好像是中间才被叫，越早上台是越好，是真的，因为你就是上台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讲完那个谢词，你就可以放松，然后就看别人的表情，然后看他们在下面那紧张的。我真的在台上看表情吗？我看很多有希望的表情，到后面有点绝望。对。因为是真的很残忍的一个画面，那些面孔曾经也是我们了，所以我们就是会比较将心比心。对，炯嘉哥今年很幸运的，你看得了一个龙女，然后现在再抱多一个奖杯回家，感觉我们不一样。当爸爸之后得奖，其实我今天离开家之前，那个感觉就有点不一样。因为之前可能就是可以跟老婆说拜拜，但今天离开的时候会有点稍微比较不舍，因为就看到 baby， 然后就会跟他 kiss goodbye，然后离开的时候。有莫名的有一种推动力，然后有一种使命感，很想要把那个讲座带回去送给他。Welcome Giver，我还没有分配好了，我不懂这个是要送你还是送妈妈。反正这个奖项就是我觉得特别有意义，因为是第一年你加入这个家庭，然后就是爸爸赢了一个奖项送给你。我看爸爸很快会把超级红星这奖项送给你。原来要送给老婆了，要这样子，要回家。对。那希望接下来你们很快哈，连续一年或连续两年就可以升上超级红星。谢谢。那时候我们刷一刷做一个特辑，你们要来哦。好啊，一定好。刷一刷是得奖的这个 program， 我们一定会来的。对啊，这得奖的节目开玩笑，得奖的节目哎，刷一刷，不要开玩笑，你知道吗？新加坡数一数二的这个节目，可以上你们节目，可以来这里就讲话，已经很开心了。肚子饿，拜拜。他都走到光都没有了，他很抢镜哎。阿哥的 skill 就是这样子，那我们继续刷一刷吧。好，来，谢谢米欧哥。好，谢谢。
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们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通知，视频不漏看，拜拜。